各位好，我是陈一佳，和大家来关注一下2013年5月3日星期五来自于汇市最新的一些资讯。美元在今天对于主要的货币包括欧元、英镑、日元首先呈现了走强，但是呢稍后在最新的一些经济数据之后呢，现在对于欧元和英镑呈现走软，对于日元进一步的出现攀升。在今天的市场最为关注的就是来自于劳工部4月份的劳工报告，美国非农的就业呢在这样一个月份增长了16.5万，超过市场之前的预期，同时失业率再一次的出现下滑，从之前的7.6%下降到了7.5%。在今天呢公布的数据还上调了上一个月的一些数据，所以呢对于整个的市场有明显的刺激作用。当然了，整个今天上到的市场数据呢还是好坏参半的，负面消息主要来自于3月份的美国的工厂的订单出现了0.4%的环比下滑。另外今天公布的还有4月份的服务业方面的 ISM 呈现进一步的缩紧，只有53.1%，这是没有市场没有之前没有预料到的。那另外再关注一下呢，就是欧洲方面最新的一些数据呈现的在2013年的时候呢，经济还在进一步的出现一定程度的下行压力，有可能会进一步的出现缩紧。那对于呢欧元有一定程度的打击。现在欧元对于美元的比价呢是上升到了1.3113，美元对于日元的比价呢是上涨到了99.16，欧元对于日元的比价呢是反弹到了130.05。根据 Trading Center 最近的分析来看的话，主要的货币啊对于日元呢都已经打破了之前的压力线，有可能会进一步的出现攀升，而欧元对于美元的比价呢也可能会进一步的出现增长。以上就是来自于汇市最新的资讯，感谢各位的收看，我是陈一佳，我们稍后再会。